明代南阳历史名人李贤行书及古路马尾邓州。明代李贤行书，欧阳修及古路跋。台北故宫博物院藏李贤。1408-1467字元德邓州，今河南邓州市。人天顺元年七月至成化二年三月。1457-1466任当朝首辅一职，一生从政三十余年，为官清廉正直，政绩卓著，是明朝历史上难得的治世良臣之一。李贤所著《鉴古录》《体验录》等均已不存《天顺日录》《古壤文集》等书收入《四库全书》，上流传于是邓州人称。李贤为李阁老其墓，在今邓州市龙涧乡。